那种游戏呗，坐这儿歇会儿。咱们玩那加个字的，想吃饭，想吃米饭，好，想吃大米饭，好，可以，这行，前中后加都行，好不好？行行，这好。从月开始吧，月月，好。那我得加几个字啊？好多了，也有可能到不了我这。来，高跟鞋，穿高跟鞋，穿红高跟鞋。穿大红高跟鞋，我穿大红高跟鞋，我穿上大红高跟鞋，我穿上大红色高跟鞋，我穿上大红色高跟鞋跟这是什么呀？怎的呀？扎脚上啊？扒戳脚面上怎么了？什么玩意儿？那我淘汰了呗。来，我出题，给你们出题，坐好。我站在大沙漠里哭。预备开始。我站在大沙漠里大哭。我站在大沙漠里大哭泣。我哥站在大沙漠里大哭泣。我二哥大沙漠里大哭泣。这个牛，这个牛，继续继续。我看二哥站在大沙漠里哭泣。我看二表哥站在大沙漠里哭泣。我看二表哥在大沙漠里哭泣了。乐不行，乐不行是吧？乐不行，我坐后边去。突然间就不累了，发现没有？打南边来了个塔吗？看打南边来了个塔吗？看打南边来了真塔吗？完垮，塔吗？还有假的？行了，我放弃了，我想错了。来，你出题，嘎子。我肚子好饿。我俩肚子好饿。我们俩肚子好饿。我们俩肚子真好饿。我们俩肚子真是好饿。不不不行，一样，意思是一样的，这不对。那我出题。还挺诚实。孙子，小孙子，看小孙子，别看小孙子，快别看小孙子，你快别看小孙子，你俩打一下吧，要不？你快来，别看小孙子！哎，不通顺了，不通顺了，亮亮坐车。哦，亮亮赢了，亮亮游戏王啊！